黄铁锤最后的入局杀法实在是太精彩了，9连霸，最后啊，直接是目瞪口呆，懵逼了。我们来看这盘精彩实战，红旗呢，他呀选择了一个视角炮开局，黑旗呢来一个过攻炮，用过攻炮来对付视角炮，双方啊也是不落俗套。红旗呢上马，他先上马呢是准备啊以后啊用这个炮啊来封这个车。哎，你要是出车，他就进炮封你。黑棋在这里选择了卒三进一，那红旗呢就平边炮，不让你出车。黑棋呢跳个边马，红旗呢就挺边兵，黑的出车，红旗呢继续挺边兵，黑棋吃掉，红旗呢大车杀上去，黑棋平炮，现在吃着红马呢，红旗跳个边马，黑棋呢高车对车。对车呢是好棋，你要是对掉，人家顺势呢把马上来；你要是高车，他就踩进来。那黑棋呢，局面啊一点不差。红旗不对，退一步。哎，黑棋呢选择了一手对窝车。正常情况下来说，对窝车那不是好棋，因为要溃一步棋。但是呢，这是一个特定的一个局面。你要是不对车，补一手象，那他可以啊，兵九进一，再兵九进一，通过这个挺边兵啊，威胁你这个边车。那红旗呢，也只能是对调，黑棋踩掉，红旗呢先开炮打掉一个，黑棋上马踩一下，哎，红旗呢顺势平炮压住马，瞄住底象，那黑棋呢先连象，红旗呢也开始补后棋形。黑棋平车过来对炮，哎，因为你这个炮对调的话，那这个马呢没有根儿，阵型呢不协调，所以说呢红旗啊他不敢对，他把炮平开，那黑棋呢腾出了马位上马，红旗呢再进兵交换，哎，对兵活马，哎，你吃他吃过来，黑棋呢他没有对，他选择对车。要给你下马炮残棋，那红旗呢也只有对调，黑棋踩进来，红旗吃过去，黑棋呢给他飞掉，也不跟他客气，那红旗呢两个象，黑棋呢再充卒，双方啊进完对完车之后啊，进入了马炮残棋的争斗，局势呢应该说还是比较平稳的，红旗呢。这个其他子力不好动，他就选择了挺边兵。江湖流行一句话，要想卒进边卒，准备啊小兵过河，控制这个小马，不让他从边上这样跳上来。那黑棋呢，他就先补一手士。红棋呢，跳个边马。黑棋呢，平炮。黑棋这招平炮瞄中兵，应该说华而不实。因为这个中兵人家不可能让你打掉啊，反而啊红旗啊顺势的把马呢跳到这个象尖的位置，攻守两立。黑棋又选择了一手回马，还是要谋这个中兵。他要是求稳呢，他可以啊考虑对炮，把这个炮对死，解放了这个三路马。那样的话，双方啊局势还是差不多。那中兵保不住了，他就上这个马，他踩掉，吃掉。他打过来，红旗呢来一个进马踩双，这个踩着这个包，踩着这个包，那你只能啊形成一个担子炮。那红旗呢出马，下一招要卧你的槽，黑棋呢再把炮啊平开。哎，你现在卧一将，他出来你重炮啊杀不了人家，人家可以平个炮，垫个炮。所以说呢，红旗呢也不着急，先挺个边兵。那黑棋呢退炮打一下，红旗呢继续往下冲。黑棋呢他也不敢吃，吃的话有个打将。黑棋平炮，那红旗呢把兵平过来，黑棋呢就进卒。红旗呢来一手飞龙在天，飞龙在天之后，下一招啊。
他要给你架个中炮，有踩你包的这种手段。那黑棋呢就进炮，哎，你摆中炮，他也给你摆个中炮。那红棋呢就选择了平边，平边呢是一步好棋，它既可以下底，还可以啊进炮把你中卒干掉。那黑棋不乐意了，平炮拦住。那红棋呢再把炮啊平过来，黑棋呢选择退一手炮，看住这个卧槽。红旗呢，把象一落，落了象之后啊，下一招啊就有一个回马踩他脸。那黑棋呢，直接退到下二线，形成一个担子炮。我们知道，在这个下二路，这个形成这个担子炮之后呢，这个是一个非常顽强的防守阵型。红旗呢？平边炮，还准备进炮打卒，黑棋呢高炮，红旗的进炮等一手，黑棋呢也没棋走，平个炮，那红旗呢平炮过来拦住他，下一招人家要进兵威胁这个小马了，他选择了回马踩兵，那红旗平开，他又踩，他又平，他又踩，他又平。他再踩，他再平，你还踩，那只好再平。上马还踩，那再平。你要再踩，那可就要举手报告裁判了，你这犯规呀、啊！一直在这里捉来捉去，黑棋只能变招了，他把马呀退到这儿去了。那红旗呢也是下兵，这样呢管住了这个小马。黑棋呢选择了退炮打马。这个棋你要是不退炮打马，走这个上马踩炮啊，他可以把炮啊平到边上，以后呢可以倒底下去。红旗呢进炮，看着是对炮，但是你不敢吃，你吃的话卧也将是个杀。黑棋呢就再退炮，在下二线还是要形成担子炮。那红旗呢来一将，黑棋上马，红旗呢再把炮平过来，平过来之后啊，他就有一些闪击了，兵一平开，底下重炮杀。黑棋又选择了高炮。那红旗呢，终于走到这手棋，炮进一，瞄住你的这个中卒，要打死你。啊，赶快选择了一手出将，这样呢你就不敢打了。你打的话，人家有一个上马打你马的手段。红旗呢就选择平兵，黑棋平炮拦住，那红旗呢把象打掉，这个破了一个象之后啊，局势大优。黑棋上马。红旗呢选择回马，回马呢就比较老练。你要是不回马来一将，人家进来，你再打这个卒，那他这个黑棋呢把这个象一飞，红旗啊还一时半会儿啊没办法入局，啊飞个象，红旗呢再平个炮。随时啊，以后有进马将啊，选择平开。红旗呢平兵一将，黑棋只能进去。红旗再吃象，黑棋也只能踩掉。红旗呢打掉。现在炮阵当头，这个马受到牵制，黑棋无奈又出老将。红旗呢炮五进一，炮五进一就埋伏着以后这个。进炮将，进马将，黑棋呢退炮，继续形成担子炮在下二线。红旗呢进马一将，黑棋平炮了一腰对，红旗回马，他也可以考虑啊，直接马踩中士强行爆破，他再把炮平开。红旗这个炮呢处于一个险地，要不然的话这个中炮啊不敢乱动，人家马踩你，所以说他先把炮啊躲开，黑棋上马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欣赏这个精彩的入局片段。这往下的招法呀，就像江湖牌局一样。我们来看，红旗进马一将，哎，红旗呢，它是回马一将，黑棋直视，红旗再进马一将，黑棋落士，红旗再进马一将，绝不绝妙，朋友们，老将进不去。
老将不敢吃，要不然的话有个虫爆杀，只能啊再之试。那他才试又一僵，你老将进中，回马一僵，这个马没了，只能啊再落试。红旗回马又一僵，只能再之试。回马又一僵，只能再落试，要不就电炮丢个嘴。你一落试，红旗呢一重炮，重炮绝杀无解。怎么样，朋友们？最后这一段借炮使马，精彩不精彩？觉得精彩的，大家可以来一波666支持一下，感谢。